Hello，各位观众老爷们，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胖僧。今天咱们来聊一个特有意思的话题。这事儿表面上看起来就是一条财经新闻，但你要是往深了挖，那简直比电影还精彩。这是关乎咱们每个人手里的手机、开的电动车，甚至是一些我们看不见摸不着，但又至关重要的尖端科技。话说，最近美国那位管钱袋子的大管家，也就是财政部长斯科特·贝森特，对着媒体放话了。他说的那叫一个委婉，又带着点急切。他说，我们真心希望看到中国那边能把稀土磁铁的出口速度再提一提。这话听着是不是有点像你在网上买了个宝贝，天天催卖家快点发货？但各位，这可不是普通的网购催单，这背后是一场关乎全球科技命脉的无声较量。首先，咱们得搞明白，这个稀土磁铁到底是个什么神仙玩意儿。它听起来特专业，其实说白了，它就是现代工业的超级味精。没它，好多东西都玩不转。它就像是科技大餐里那撮最关键的盐，量不大，但少了它，满汉全席也得淡然无味。小到你我耳机里那个能发出声音的小单元，大到驱动新能源汽车飞驰的电动机，再到天上飞的战斗机里那些精密的制导系统，甚至是医院里救命的核磁共振仪，哪哪都有它的身影。它就像一个无处不在的精灵，悄无声息地支撑着我们现代生活的骨架。所以你看，美国这位财长急不急？他急的不是一块两块磁铁，他急的是整个高科技产业链的稳定。贝森特部长在采访里提到一个时间点，他说现在的出口量还没回到4月初的水平。这句话信息量太大了，这就像两个人吵架和好后，一方心里还拿个小本本记着呢。你看，说好了的，你怎么还没做到和以前一样对我好？这说明美国那边正拿着放大镜，一个数据一个数据的盯着看，他们心里有杆秤，这秤的刻度就是4月4号之前的那个状态。这种喊话，与其说是希望，不如说是一种公开的施压，是在提醒对方，我们可都看着呢。咱们上个月才签的那个缓和紧张局面的贸易框架，那可不是一张废纸，白纸黑字写着呢，你得拿出点诚意来。回想一下前段时间，那场贸易摩擦打的是天昏地暗，就像两个武林高手过招，你来我往，互相加关税，整个全球市场都跟着心惊肉跳，生怕一不小心，世界经济这艘大船就得被他俩给晃悠沉了。后来好不容易双方都冷静下来，坐下来谈，搞了个框架协议，算是按下了暂停键，大家都以为可以喘口气了。结果现在又因为这个稀土磁铁的事儿，气氛又变得微妙起来。这感觉就像是暴风雨暂时停歇，但天边的乌云并没有完全散去，空气里依然弥漫着湿漉漉的紧张感。贝森特部长的话也说得很有水平，他一边催促，一边又加了一句，我们相信中方会履行承诺。这话听着就很有意思了，既是给中国留了面子，也是一种心理战术，先把一顶高帽子给你戴上，说相信你是个守信君子，你要是不照做，那可就有点说不过去了。这充分体现了外交辞令的艺术，每一句话都像是在走钢丝，既要表达自己的诉求，又不能把对方逼得太紧，导致关系再次破裂。说到底，这整件事的核心其实是全球供应链里一个非常脆弱的环节被捏住了。长期以来，中国在稀土的开采和提炼技术上可以说是一骑绝尘，占据着绝对的主导地位。这就好比全世界最好的厨子都在一家餐馆，你想吃最地道的菜，就得来他家。美国等西方国家突然发现，自己家里厨房虽然豪华，但缺了最关键的调味料，而且这调味料还被别人攥在手里，人家想给多少，给多快，都有了很大的话语权。这种依赖感让一向强势的美国感到非常不安。所以这场关于磁铁出口快慢的讨论，本质上是一场关于未来科技主导权和国家安全感的深度博弈。它就像一面镜子，
照出了全球化时代下各国之间那种既相互依存又相互制衡的复杂关系。这盘大棋才刚刚开始，咱们就搬好小板凳，继续看戏吧。好了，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